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。姐们，你开个空调吗？那么热。姐妹，现在油价这么贵，忍忍吧。再说了，也不是很热。姐妹，那你窗户也开着呀，那么热。姐妹，窗户就更不能开了，开了窗户人家就知道我们穷，没有开空调了，忍忍吧，姐妹。